好，大家现在把腿盘好，坐直了，能双盘就双盘啊。我们这个修着火定啊，其实还有一个前行的，大家看这个图，那第一张图就是宝瓶气的，就一个瓶子，你看到一个瓶子没有？那我们吸气的时候，从两个鼻子鼻孔里吸进去，跟两个鼻孔相通的。两个脉管下去到下面的宝瓶，往这个宝瓶里吸气，往宝瓶里吸气，然后两个手捏金刚拳，金刚拳就是这样子，大拇指压住这个无名指的根部，然后三个指头全住，然后呢，把这个指头压住这个大拇指的第一个关节。这个叫金刚拳，两个手都捏金刚拳，抵住大腿根部，然后吸气。刚开始的时候做几个深呼吸，就把浊气呼出来。吸气，不要憋气，吸，然后用尽全力把它呼出来。好，那么呢，做了几个深呼吸，把浊气呼出来以后，然后呢就，多做几个也可以，你要觉得自己浊气多。好，现在开始吸气呢，就不吐气，把那个瓶子灌满，一直往，就是吸，往这个瓶子里灌气。就是有一点点鼓，这个下颌部会发硬，就是使劲地往里吹气就行了。你不一定要使劲鼓肚子，也不要使劲地憋，你就是一直往里吸气，肯定会有所胀啊，但是不要故意地往外吐，憋住。3到5秒钟以后，慢慢的呼一点出来，然后停一下，呼一点出来，停一下，用3到5次把它呼完。憋住以后，它要呼的时候就呼一小部分，然后停一下，又呼一小部分，再停一下，呼3次以后可能就呼完了。呼完了以后呢，然后再慢慢的吸气，一直吸，吸到不能再吸了以后，憋5秒钟。吸气要全力，一直吸到不能再吸为止，憋5秒钟，然后分3到5次呼出来，你就分3次呼出来嘛，呼1/3，停一下，再呼1/3，再停一下，再呼1/3。这个是你观想的，是用，肯定是用全身嘛，毛孔里一样，但是应该是鼻孔出气，嘴巴肯定是不能张开的。
好，大家现在改修拙火定，那就是吸气，同样是从下丹田，从那个宝瓶子里那个地方气进去，那是比刚才的要温和的多，自然吸气，吸到不能再吸了以后，停一两秒钟，再慢慢的放松。也可以放在大腿两边，也可以接一接定印。吸气还是吸到下丹田啊，吸到那个有个可以观想下丹田有一点火，就吹那个火焰。可以观想一个烧红的铁丝跟无动的那个啊，像铁丝一样的，但是它是无动的，可以吹它，吸气。必须要用全力吸气，要自然的一直吸，吸到饱为止，也得用点力，呼气的时候自然放松。
这个可以自然呼吸。我们这个修着火定的时候也是需要吸气的，要吸饱的。吸气的时候下腹部是发胀的，因为就像一个气球一样，你要把它吹大，这个皮那个就胀大嘛，胀大它就你又不能够让它胀大，它就那个就往里充气，那个就发胀的感觉，有一点要发胀，就是你的下腹部如果不鼓出来的话就会发硬，对吧？就像那个轮胎打饱了气的感觉，是吧？轮胎打饱了气是不是是不是硬的，是吧？你轮胎没有打气的时候是瘪的，你摸过去是软的啊，往里一打气那个轮胎就硬起来了，是有没有这感觉啊？如果你的下腹部不是发胀发硬，就说明你不对，你的气没有吸下去，没吸下去呢你就下面就没什么感觉了啊。吸气的时候你看那个瓶子在下面，你们都看到那个瓶子了，就往那个里面灌气，这两个管子是通到下面的啊。你们再去练习找找感觉啊，身体不好的人呢，你们一天至少要休两次，一次半个小时最好，早上休一次晚上休一次，身体很快就好了，什么病都没有。休完了以后呢，半个小时以后你们就可以休一休进行法药啊，昨天晚上一遍引导，就从这个不净观啊、多体观啊、无三苦观啊、无常观啊、无我观都可以修，还有最后修一下平等观，先修一下平等，把界众生平等啊，然后再修慈心观。慈心观就是你那个慈光无量无边变法界啊，照出一切众生，一切众生心生欢喜啊。我们的昨天说了这个法界体性身啊，我们这个法身本来就是变法界的，不是你的这个我啊，不是你这个胸口里发光，不是这样的，是你这个法界体性身本身就变法界，这个法界体性身发光啊，发出无量光明，照出一切众生，这慈光无量啊。因为我们的法界体性身本来是变法界的，所以说当初就显光啊。光不是射出去的，而是当下就是在法界一切处自然就有光明啊，就是我们的法界体性身子本来就变法界，不是从这一个地方射过去，那太慢了啊啊！这光的速度并不快，嗯，大家平常禅修的时候呢，基本上就按照这个次第。一个小时下来或者是更长一点时间啊，整个修一遍时间就很快就过去了。你们精进的人可以多练这宝瓶气，不要太久太猛，像刚才练的有点猛了，就是汗太多也不行，就是微微的出汗，有些人身上会皮肤会痒，对，皮肤痒了也是那个气脉在通的时候，你皮肤就痒了，痒你不理它就好了。慢慢的过渡到这个修着火，再过渡到就是如理作依啊，修一些法。差不多一个小时就可以下座了。
我们整个打坐的过程当中，不要像世间人那样坐那里念两句佛号就开始打瞌睡了啊，就是从头到尾都有事情做的。开始修宝瓶气，修浊火定，然后观呼吸，观一会儿，心就特别静下来，然后坐那里就回光一照，那个整个身体都空了啊，就没了，然后你就可以观修一下我啊。如果修的正常的话，你去做最后观呼吸的时候，就剩下一点呼吸了，然后呢身体是空的，空了就如果腿不痛的话，那就最好啊。你要是腿真的很痛，影响到你的观修，你可以换腿。我们打坐的原则上哈，就是这样的：腿痛要忍一忍啊，不能稍微有点痛就动啊，不能够稍稍痛就动，你要忍一忍。但是忍到你什么程度呢？就忍到影响你打坐了，哎，就熬不住了，太痛了，痛了你就这个不能正常的观修了。那你就把腿放松一下，换一下腿啊，慢慢的随着你打坐的时间，打坐的时间长了，你的腿自然而然的就会啊越来越好啊，这是肯定的。就是说你要是一点都不冷，你的腿功就永远没进步了，是吧？就是你要冷一冷，冷到有点太麻太痛，痛得影响打坐了啊，再冷一两分钟。嗯，就把它放下来啊，然后换一下腿啊啊，平常呢，要有空就压压腿嘛啊，压压腿也是啊帮助。就是我们打坐之前呢，有场地的话，就是最好是这样走个啊五到十分钟啊，放松的是吧？放松的走